面对这么可爱的小萝莉，你会选择英雄救美吗？机械丸果断出手，射杀了熊猫，局面一下就变成丁奇1v2。可没想到熊猫再次站了起来，直接向机械丸发动了攻击，大战一触即发。机械丸直接开启技能刀源解放和推力加算，冲着熊猫发动了攻击，威力相当惊人。可是被熊猫躲了过去，机械丸再次释放重火炮、大符炮，熊猫浑身充满了咒力，硬吃了一波伤害。简单的试探后，熊猫便发动了攻击，双方同为咒害，体内都有着发挥心脏功能的核，只要击中核便会使其失去战斗。只见熊猫的拳速越来越快，用肉眼已经看不清了。残暴的攻击打得机械丸毫无招架之力。最后一记熊猫顶将机械丸揍飞了出去。熊猫很快察觉出这不是本体，本体应该是在这不远的地方。而机械丸也向熊猫介绍了自己是天羽束缚。一般的束缚都是自己给自己施加，但机械丸却是在出生时肉体就被强制束缚，出生就没有右手和双膝以下的身体，皮肤脆弱的连接处月光都会被烧伤。以此为代价，机械丸被赋予了广大的术式范围和超出实力的咒力输出。随后机械丸浑身便冒出了强烈的咒力，嘴中伸出了炮筒，究极机械丸炮咒强化形态，这是何等惊人的咒力！而且这个位置丁奇也在射程范围内。熊猫见状只好硬吃伤害了。3重大符炮很快便向熊猫袭来，威力滔天。剧烈的爆炸后也是不见熊猫的踪迹。机械丸以为就此解决了熊猫，正准备撤退时，却听见熊猫的声音，被正面打中居然还能活下来。可此时熊猫的形态已完全改变，原来熊猫不只是熊猫，作为咒害心脏的核原本只有一个，可是熊猫有3个，可以通过更换组合来转换形态。重视平衡的熊猫核，重视力量的大猩猩核，最后是害羞的姐姐。第一发攻击击溃了姐姐的核，刚才的攻击击溃了熊猫核，现在只剩下大猩猩核了。熊猫再次向机械丸发动了攻击，机械丸也用出了剑山盾来抵挡攻击，可没有丝毫作用，直接破碎了，被揍飞了出去。不愧是大猩猩模式，力量恐怖如斯。机械丸被揍飞了数百米远才停下来，刚才的掌击已经对机械丸体内造成了冲击，即使刚才防御了还是受到伤害。原来这是大猩猩的绝技，无法防御的击阵掌。双方很快再次交战在一起，不过近身战明显对熊猫有利，机械丸被打得节节败退，根本不是对手，直接被熊猫一脚踢飞了出去。随后紧跟在后面，机械丸只能不断的闪躲，掌中再次喷射出火炮，可没有丝毫作用。熊猫直冲向机械丸，机械丸一个错位躲开攻击，随后借助熊猫身躯拉开了身位，可还是只能不断逃跑。可很快有了应对之法，机械丸跳到一座屋顶之上，当熊猫追上来时，机械丸居然扔出了一片瓦片，在遮挡住熊猫视线后，一个小喷加速位移到了熊猫后方，核是咒力最浓的地方。机械丸全力轰向了熊猫的核，而这果然有效。熊猫双眼失去了色彩，正在机械丸以为得手时，却不料熊猫直接抓住了机械丸的手。原来刚才熊猫用咒力伪装了核的位置，对着机械丸的头部直接一巴掌就扇飞了出去。机械丸就此战败，退出了交流会。而另一处战斗，嘘でしょ。この人はめちゃくちゃ強い。